什么都没看见。然后我一看，然后我们看到他全部我们脸上身上全都是这个梅子。大妈们占着年纪大的优势，根本不管其他业主的感受，在小区里架起4个超大音响就跳个不停，整夜的轰鸣声引起了楼上业主的不满。于是这天大妈们便被不讲武德的年轻人给偷袭了，一瓶墨汁从天而降，直接把广场舞大妈们变成了大花脸。大妈们一看这还得了，本来就是饭后出来做运动的，结果从天而降的墨汁又让他们喝了个3分饱。他们发誓定要让这个搞破坏的人受到最严重的惩罚，否则他们是绝不会善罢甘休的。然后我们看地上就是梅子，当时眼睛、嘴巴到处长了，嘴巴里面我们吐了很多黑的出来。而一旁的赵大妈也在抱怨楼上的人太不道德，她觉得这些业主简直就是不讲道理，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。现在她的头还嗡嗡直响呢。而且这里本来就是小区的公共区域，他们用来锻炼身体又有什么错？这些业主有什么资格干涉他们的自由？随后为了找出幕后黑手，物业人员将目标锁定在了这栋楼的18层，因为那里有间画室可能会用到这种墨汁。随后物业联系上了书画室的负责人，那么民警最终能否逮住这位高空抛物的嫌疑人呢？